要想生成的动画质量好呢，关键的因素就两个，一个画面质量，第二个动作的稳定性。你现在用哪个版本的 Animated Diff 来生成动画呢？有人说那肯定是 SD15 V3 版啊，最新版。但是你个人觉得 V3 版它的优点是什么？优点是动作的稳定性是很强的。那缺点是什么？画面的质量呢其实是一般的。在整个的 Animated Diff 里边，画面质量表现最好的，我觉得应该是14版。所以说呢，我们就面临这样的选择。那你是选择14还是选择15？有这么一句话叫世间难得两全法，哪有两全其美的事情？但是今天我告诉你，还真有。我们介绍的这个技术叫 FreeINIT， 它的作用是什么？那就是尽量让这个动画变得很稳定，而且当这个技术用在 Animated Diff SD14 这个版本上的时候呢，它的效果是最棒的。所以说呢，两个技术的结合呢，就可以生成画面又好、动作又稳定的动画。你相信吗？不信，我们来看一下。那我们先来看两组动画啊，大家看到的这一组呢，是我们用 Animated Diff V14 这个版本来生成的这个动画，大家感觉怎么样？首先从画面质量上来讲呢，我个人觉得14的版本比15的版本要好很多。当然，可能有的人喜欢15的版本，但是像15 V3 这样的版本，它的确在人物的这种动作的平滑程度上以及稳定性上做了很多的改进。但是呢，画面质量我觉得并没有14版本要好。这一组动画有一个非常致命的缺点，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啊？那就是它比较跳，不够顺畅，也就是稳定性不好。那我们再来看下边这一组，这组呢同样是用 SD14 这个版本来生成的动画，但是你有没有发现它呢就要稳定很多，而且呢画面质量也要好很多。你感觉一下啊，比方我们找一个特殊的，比方这个动作呢，它的变化呢就比较剧烈，但是你来看这些，当然它也有一些可能做的不是特别好，10个视频对比，很明显这个要稳定很多。那这个也就是为什么我要生成10个视频来给大家去讲解这个事情。那就是说，当我们用大量的案例摆在这儿的时候呢，其实就能说明一定的规律。那为什么第二组比第一组要稳定很多呢？其实第二组用到了一种技术啊，这个技术叫做 FreeINIT。那这个技术怎么用呢？其实很简单，大家看这个流程。这个流程里边的话呢，下边是一个标准的纹生图的流程。那我们的主模型是麦局 V7， 分辨率480×640，这是一个竖屏的啊。我们还是希望它动作集中在我们的人物身上，不需要让它关注太多的背景，单独加在了唯一。正向提示词、反向提示词 ，CFG 的线性调度器，然后Inspire 里边的采样器。纹生图的部分呢，基本上就这么多。然后我们看 Animated Diff。Animated Diff 里边，大家注意，我现在呢用的版本呢是 SDV14 这个版本，那其他呢并没有特殊的设置，然后设置了一个 Context Option。那唯一不同的是我这儿加了2个选项，这个选项呢是采样设置里的一种，也就是说我们在采样设置里边做了一些特殊的设定。这个设定是什么呢？在这个里边的话呢，其实我们要选的呢并不是特别多，你基本上保持默认就行，唯一要注意的就是这儿凹凸111要选到这个位置，原因是因为我们的采样器这儿选了 A1111，那这儿一定要选，如果你不选的话呢，它就会报错。那另外你注意，在这个 Sample Setting 里边呢，有一个迭代的选项，这个迭代的选项呢，我们这儿加了一个 FreeINIT。那这里边呢，其实不用我们去改啊，关键呢就是这个地方，迭代次数一般呢我们会选2次，因为2次是最好的。那如果你选了2次之后，在你生成动画的时候，你会发现采样器呢会跑2遍，所以说呢用的时间会更长，但是生成的动画呢会更加的稳定，就像大家看到的这个样子。那所以说我经常讲 FreeINIT 加上 SD14 的 Animated Diff， 可能这样的一个组合可能比 SD15 V3 这个版本生成的动画的质量还要好，不信呢大家可以自己试一下啊。那另外呢，我们说一下这个东西呢，不用你单独的去安装，你只要将你的 Animated Diff 更新到最新版就可以。FreeINIT 呢也不需要有额外的模型，它其实呢是一种算法。大家可能记得，那我们之前讲过一个叫 FreeU 这个技术呢，就是通过改变一些参数，然后让整个生成图片的质量呢有一个非常大的提升。那 FreeINIT 呢本质上也是这样一个技术，它不需要额外的模型，也不需要额外的训练，只需要加上这样一个组件，
我们做一些参数的调整就可以了。那为什么它可以提升我们生成动画的这个稳定性呢？下面呢，我们看一下这个技术本身。大家注意，现在大家看到的是 FreeIIT 在 GitHub 上的一个页面。那在这个上面呢，它有很多的例子来说明，加上了 FreeIIT 之后呢，动画的稳定性呢就会变得很好。那下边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它怎么让整个的视频变得更加稳定的。原因呢，得从我们文生图的这个原理讲起。文生图的训练过程呢，是将一张图片，然后不断的增加噪点，让它从一张图变成一张毫无意义的噪点图。然后反向推理的过程，就是真正我们用文生图的时候是一个反向的过程，就是我们有一个噪点图片，然后通过不断的降噪，让它变成一张我们需要的图片。比方说大家看到的一张满是噪点的图片，然后不断的降，最后呢变成了一个有意义的一张图片。这个呢就是文生图的训练和推理的过程。那这里边有一个什么问题呢？大家去想一下，那就是我们训练的时候，你往上加噪点，你加到最后，你认为它是一张毫无意义的全是噪点的图片，其实并不是这样。那这张噪点图它整个的分布其实和原始图片是有着紧密关系的。那也就是说，原始图里边有一些信息是放到了这个噪点图里边，只不过是你感知不出来。那这些信号呢，我们叫做低通信号。这些信号的话呢，不那么敏感，但是它确确实实存在我们的噪点图里边。但是你反向推理的时候，我们是随机的生成了一张高斯分布的噪点图，这样的一个噪点图就是随机生成的，它本身不包含任何的所谓低通信息。那这样就导致了你训练时候最终的那个噪点图和你推理的时候的初始噪点图，它其实呢是不一样的，只不过是你觉得它一样。所以通过研究呢 FreeIIT 的这个研发人员就发现了这个问题，所以说呢他们就研究了一种方法。这个方法呢其实是我们在推理的过程当中呢，通过 DDIM 采样的技术，然后不断的将低通的噪点给它提取出来，然后呢给它循环的加到我们的原始噪点图里边。这样的话呢，就会让推理时候的噪点图特别像我们训练时候的噪点图，也包含有一些特殊意义的低通信息。那这样的话呢，就会使生成的视频变得更加的稳定。当然这是我们通俗的解释，如果大家对这个论文有兴趣的话呢，可以详细的去阅读一下。所以你看到了吗？ FreeIIT 不需要额外的训练，我们可以把它用在14版上，也可以用在15版上。当然我们会发现它在15版上的表现其实是比较差的，虽然呢动作很稳定，但是呢画面质量好像更差了。但是在14版的表现呢还是非常棒的，那就解决了我们在14版上出现的那种突然就转身或者突然有一个特别急促的动作这种情况，让整个的画面呢看起来更加的稳定。还等什么？赶紧自己试一下吧。关注我，做一个懂爱的人。